海洋造粪机器一次能排2吨粪，为何鲸粪还被认为是大自然的馈赠呢？作为地球上最大的生物之一，蓝鲸以其惊人的体型和优雅的游姿，赢得了所有人的钦佩和尊重。然而，除了它们壮观的外表之外，蓝鲸也是地球上最重要的粪便制造机器之一。这个名字也许不太好听，但它也是对蓝鲸在维持海洋生态平衡方面所发挥作用的崇高赞赏。这究竟是怎么一回事呢？接下来就带大家一起了解一下。大家都知道拉得多自然是因为吃得多，蓝鲸之所以能成为海洋中的庞然大物，就在于它吃得多。它有着数十吨的体重和30多米的长度，比许多古代恐龙的体型还要大。成年蓝鲸重达180吨，相当于25头非洲象或3000头标准体型成年蓝鲸的总重量。日常生活中，蓝鲸主要以磷虾等小型浮游生物为食，一口就能吃掉数十数百吨海水以及其中的各种生物。据统计，一头成年蓝鲸每天需要消耗4吨以上的食物，否则它转化的体能不足以让它在水中游泳。吃得越多，消化的越多。为了消化如此大量的食物，蓝鲸进化出了4个胃，每个胃在消化过程中都有完全不同的分工。蓝鲸每次排泄时所造成的污染区可达50米之长，简直令人望而生畏。然而，蓝鲸粪便中富含氮磷等营养物质，对维持海洋生态平衡发挥着关键作用。因此，蓝鲸粪便实际上是一种营养品，是海洋生物的丰盛大餐。世界上最能拉的动物，一次能排泄2吨，方圆50米海域一片黑暗。当蓝鲸捕食磷虾时，它们会使用一种叫做鲸吞的技术，会冲向磷虾群，然后突然张开嘴巴，将大量的海水和磷虾一起吞下，然后它们会用舌头把海水从鲸须中挤出，将磷虾留在嘴里。一天可以吃掉40亿只磷虾，相当于一个人吃掉2000万个汉堡。蓝鲸吃的很多，排泄的也很多，它们每天排出的粪便超过2吨，粪便是黑色或暗红色的，因为它们吃了大量的磷虾和其他海洋生物。这些生物的血液和色素将它的粪便染成了红色。这些粪便也被科学家称为海洋中的钻石，因为蓝鲸粪便为海洋生态系统提供了极其重要的营养来源，促进了浮游生物和其他海洋生物的生长。粪便中含有大量的氮磷等营养物质，可以促进浮游生物的繁殖和生长。浮游生物是海洋中许多鱼类以及鲸鱼的主要食物来源，因此蓝鲸的粪便对于维持海洋生态系统的平衡具有重要作用。一鲸落万物生，鲸鱼的存在和消失对海洋生态有着深远的影响。虽然蓝鲸的排泄不及鲸落那样有生命意义，但它们的日常活动也默默支持着海洋生态系统的健康运作，其中生物相互依存的作用也体现了大自然的自净和循环能力。恐怖的造粪机器，蓝鲸一次能排2吨粪，造成50米范围的污染区。虽然蓝鲸没有牙齿，进食方式也非常简单粗暴，但这并不意味着蓝鲸的消化系统不发达。蓝鲸体内的消化结构非常复杂，据相关科学研究显示，蓝鲸共有4个胃，每个胃各司其职，以保证磷虾的高营养被最大限度地提取出来。这有点像草原上的牛羊等反刍动物，经过4级转化和吸收，磷虾中的高蛋白和高营养成分会全部被蓝鲸精密的消化结构吸收，而剩下对蓝鲸无用的部分将被排泄到海中进行2次处理。不过，蓝鲸的大量排便也可能对海洋环境产生一些不利影响。粪便中含有大量的氮和磷，会导致水体富营养化，并诱发藻类大量生长。这些藻类死亡后会消耗大量氧气，形成死区，影响周围的生物。此外，海洋中还存在一些有毒藻类，蓝鲸排便后会传播这些有毒物质，对周围的生态环境造成威胁。但蓝鲸所产生的粪便中可以找到大量的铁元素，而海洋中的浮游植物正是靠着铁元素的提供才能生长和繁衍。因此，蓝鲸的存在对于海洋生态系统的平衡和稳定至关重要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感谢大家的观看。